放5分30秒。赞助的单位吼，非常的感谢哦，真正会使讲非常的用心吼，而且呢，这一次来感谢吼，感谢咱的赞助者啦吼，感谢阮的船长吼，也是看个滴，今仔日是元宵节，同时也祝福现场所有的好朋友都能够元宵佳节快乐。来宾继续点唱吼，大海请上台。惊喜。
公园。伊头前才有一间加油美林来才拍的嘛吼。系啊，外表啦，内底唔是啊。系啊，外表伊这栋的加油美林电视台来才来才。都是咁么医生的厝啦。一个医生的厝啦。啊，即摆变那个服务处，摄影的办公室。即摆算这间五榔王庙的迄种办事处啊，我头内底搁咧摆，等下还搁要放的。哦，开始啊，开始啊！哇，这个，即摆炮啊摆好啊，等下准备搁要放啊。第二样。边啊，台咯。